谢谢。这一场呢，有好多人从其他不同的城市来。你们从哪里来？一起说。台语。从台语。一二三，台语。从开一天，其实我也不知道在哪里，但是呢，开车要三个小时，辛苦你们了，拜拜，谢谢。你们为什么躲起来？躲起来。我的刘海又变窗帘中分了。早安，大家，今天是在英国的最后一天，然后我们早上待会呢唱完之后，今天星期日嘛，早上唱完之后呢，晚上我们就要飞北爱尔兰咯，是不是听起来有点累？刚睡起来，好早哦，现在7:30，我想要发个发呆。超级冷，好冷啊，超冷，突然开始下雨，真的我很习惯，走走，但真的很冷，因为里面穿太少了，因为我很怕暖气，所以里面没有穿什么发热衣都没有。今天服饰完之后呢，我们来吃中餐，然后还有跟新认识的朋友们，嗨，所以待会我们去利物浦的一些景点当观光客，然后今天晚上呢，我们就要飞北爱尔兰。See you there。我们不知道他在做什么，然后觉得有点像是那种出殡的丧礼之类的，我们猜啦。飞到爱尔兰好了，你看他笑成这样，是不是没有诚意？我们刚刚下飞机，北爱尔兰 Belfast， 好冷，越北越冷。4点呢，两个小时后我们又要去彩排了。然后今天是倒数第二场，我们加油，明天唱完，我们就回家了。发现呢，这是一个壁画超多的城市，超级多，超多，你看，超中。敲三下，3点。聚会前，大家在这边煮饭，好厉害哦！你们看到我在这次的 vlog， 应该看到我都是片片段段在录影，因为实在是很多的美景已经感觉已经看到很习惯，到有时候会忘记录影，然后在路上走来走去啊。不过呢，接下来这个一定要来跟大家分享一下。盆菜盆菜，这个是香港港式盘菜，没看过哎、欸，这真的很大，你看我的手这样子，然后你看非常大，然后还有峰哥为我们准备这个牛肉牛腱牛掌，好吃，太厉害了，你看很好吃的，哇、哦，好好吃的。这次住峰哥家真的是お願いします，辛苦了，辛苦了。这个是个活动还是他们交通工具啊？现在人在 Phoenix Park 凤凰公园。说呢是欧洲最大的公园，很多路哎、欸。
我们十几天的旅程呢，今天就要结束了。我们在很晚，应该说很早的时间，我们要搭从杜柏林搭飞机回到 Amsterdam 荷兰，然后再直接从荷兰回到台北。耶，拜拜，欧洲。